是曹彦兵？你认识我？向昆仑，瞿烟殿的老大，那个被称为镇魂街最强的男人，要不惜一切代价从向昆仑手中杀死曹彦兵。你是鬼符三通吗？因为有人告诉我，鬼符三通不是你真名。你是黄甫龙斗吧？黄甫龙斗到底是谁呀？黄甫龙斗，听着像是一句好谜。这世界很酷。